是所以观众朋友不要误会哈，老师本名不是艺名，本名哦，就叫做经典。所以我们经典主厨呢，要给大家带来经典的法式好幸福的这个甜点哈，赶快来看，我们看到是台湾带新的料理来。对啊，最有名的香蕉对对对，台湾就是我们的号称水果王国哦，那香蕉是也是香蕉王国曾经代表性的，对，没有错。法国人真的吃这个啊？法国人呢，他们虽然说他们本身那边香蕉比较不出产，但是他们吃了之后，他们真的是非常的喜爱。而且就是说，因为不出产，所以在法式甜点里面算是非常高档的。对，没错。就像芒果在日本一样嘛。对。在那边一颗芒果3500日币。所以我们来看看呢，今天呢，我们这个台湾的这个香蕉到底怎么样呢？可以变成呢？这个法式甜点哦，赶快请老师来分享。好 ，OK， 首先我们先教我们的观众朋友来做一个橙汁酱，待会会搭在我们这个香蕉里面的。那橙汁酱的话，我们今天可以选用说像那个国外的一个香吉士，对它本身的味道会比较香。那如果真的没有的话，其实我有试过。用台湾这个柳丁的话，也别有一番风味了。也可以啦，但是我们的那个精油真的还是比这个桑克的皮它高的吧？对对，而且它整个这种天然的一个植物精油非常的香，对，呈现出来的话，那味道非常的丰富。好，那这一颗呢，我们从里到外都用首先我们就是要把它的皮刮下来，这个皮我们要使用。那这个使用的话比较特别，我们必须使用这种刮皮器。那我们只要刮到表面这个表皮就好了。对，白的部分不要，因为白的部分会苦了。白的部分不要，对，所以它这种设计它这个设计很特别，它就说让你只刮到这个外面的皮，你要不会刮到白色的部分。有啦，我家也有啊。你家有？对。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没有错。通常呢，不会照相的人都是那个大炮，哇，什么这个光圈是什么2.8的啦，那个都是高档的设备。对，然后镜头是200的啦。哇，好，那我们就是把这个皮取下来。那其实这个皮的话，像这种居园类的就是像这个香吉士、柳橙、柠檬，甚至说这个葡萄柚，它本身这个外面的这一个皮呢，它就是有很香的这个香气。那我们把它萃取下来使用，真的很香。我在这边都已经闻到味道了。对，这不管是做料理啊，或者是说我们做在这种甜点酱汁的话，非常的好用对，甚至说医美啊，我们一些保养品的话，哇，能萃取这些出来的话，都是最天然、最健康的。好，那再来我们要把它的肉呢，还有汁把它取下来，才有办法我们来制作这个香橙酱。那这个取肉的话，其实它的刀法会比较特别我们必须皮这样子一整刀一刀到底呢，把它这个皮去掉。那我们只要它的肉。那这样取的话，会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说我们呢，它那个肉出来是没有任何纤维的。因为像这个柳橙香吉士或者是柠檬的话它其实就是其实跟橘子是差不多，它就是人讲台语讲一半了呢。就是一周一周的啦，就是一个半一个半这样子啦，一半这样子。对，那它其实每一半中间就是像我们这样看到，它都是有一个白色的纤维。对，那我们必须把这个纤维去掉。也要去掉里面等一下那个白色部分也要去掉。对，所以才必须用这样子的一个切割的刀法来呈现。所以是很高级的这个甜点咯。对，真的是很高级，光这个工这样子OK。好，那再来呢，我们就是刚才讲要取这个肉那我们镜头可以特写带一下，有没有？它中间就是说白色的，每一半中间，那就我们必须这样子取的话，它那个肉呢，有没有这样下来？它才没有纤维。那在吃的时候，因为香蕉本身它是没有那种植物纤维的它吃起来不会有那些渣啦，或者是那一些纤维之类的。好特别所以我们必须用这样的方法去处理。其实老师，我这一趟从京都回来之前呢，我跑到呢日本有一家非常有名的这个甜点店，结果我居然没有吃就回来了，因为人太多就是他们那个瑞慈就很有名的酒店，那他瑞慈酒店里面呢，他有一个非常有名的那个甜点师傅，法国甜点师傅所以日本人很爱吃甜点嘛，他们为了去一睹这个人的风采啊。所以几乎都是大排长龙啦。我那天去的时候，结果最后我居然本来要去吃甜点，最后我跑去地下室吃了他的怀石料理。那你知道吗？他的一个那个甜点就是说，我们先不讲别的，他那个玫瑰花的
那个croissant 啊，一个卖日币是430多yen呢，哇，就是等于是加了税，大概一个 croissant 很小，对，大概这个香蕉的一半，这么小迷你的哦，等于是台币150块钱。所以可见连日本人都说它太好贵卖了这么贵这样子，对。但是呢，我还是给他买了来吃，真的，我觉得先不管它的名气啦，就是你可以吃到那个croissant它的那个真的非常非常的特别，它的那个口感哦。那我就在看到老师在做这个的时候，为什么法式甜点人家都觉得说要那么贵，没有道理呀。但是你看老师今天的这个道理了，对他，你看这样子的话，其实他会花很多工，他重视细节，对，而且我们里面这一些这个他刚才肉取完之后也都不能浪费，我们必须把那个汁呢也都把它整个挤出来，那我们就可以开始来做这一个橙汁酱。好，那我们橙汁酱的话制作很简单，我们把这个汁一起下来，然后开始让它缩煮。那缩煮的时候呢，我们只要加少许的糖就好了。那我们大概通常呢，就是说建议大概缩煮到大约1/2左右就可以使用了。OK， 所以我们这橙汁酱的部分，来，我们先让它去缩煮。那我们接着来教我们现场的朋友来做一个这个叫做焦糖杏仁。因为香蕉跟这个橙汁酱本身呢，它都是属于比较这种滑顺啊、柔软的。那焦糖杏仁它起来呢，会带一点点呢酥脆的感觉。对，那这个在制作也是很简单。首先我们就是准备，我们可以使用这个杏仁碎，或者是说杏仁片也都可以。好，那我们就是水少许下来就好。这个我们加水的目的呢，最主要就是说只要把糖能溶掉就可以了，所以水不用太多。好，再来我们把糖呢整个下来。老师，这糖的比例跟那个杏仁的比例有没有一定呢？我们大概就是说可以抓差不多8:1左右。对，就是假设你大概是8大匙的这个杏仁的话，大概1匙的糖就行了。对，所以它不用很多。最主要是它等一下可以把整个那个杏仁碎可以包裹嘛，对不对？对对。那这个跟我们一般煮焦糖不同的是我们不可以把这个焦糖真的煮到焦化。我们前面就是说糖跟水大概有溶了之后，我们就必须把这个杏仁把它加下来。跟我们一般煮焦糖不太一样。对对，因为我们必须呢，趁它水跟糖溶了的时候，还没焦化的时候呢，让这个糖还有杏仁它整个均匀都是能包覆在一起。对，然后再来呢，我们才透过在这个烹调过程当中，把这个水汽整个把它煮掉，然后它这个糖呢，因为受热会开始呈现一个焦化。对。不过这次还是要很勤劳的搅拌啦，不然它一下子尤其水分一收的时候，很快它就会那个。它现在整个水分没有，那再来就是会开始呢，慢慢整个焦化对。好，所以这个要注意的就是说，它开始在焦化的时候它前面呢可能我们刚才焦化没有感觉，但是它温度一旦上来的时候，它速度很快。所以呢，我们也是要调一下温度。那如果说真的是来不及的话，锅子一定要离开，不要让它就是在里面这样整个焦黑掉我们这个焦糖杏仁呢是要透过焦糖化让它呈现香气，但是不可以把它煮苦掉真的整个苦掉之后，那个完全是不一样的，变苦甜焦糖了吗？还是苦甜巧克力啊？对，真的是这样子老师那边也要注意那边 OK。因为这个橙汁来讲的话，我们有足够的这个汤汁酱汁所以它比较不会说，我们就是不要让它煮干也不要太大火，因为太大火煮的时候，它旁边受热的话它就整个很容易呢，那种焦的味道啊，或者是颜色会很容易跑到我们的锅子里面。好，我们大家看一下，这个大概已经完成70%了对，我们的锅子也开始已经呢呈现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烧焦的。对我们就是透过整个这个糖啊焦化的原理呢，让这个杏仁它变得一个这种疏松酥脆。好，所以记得这个阶段的话，我们都是用小火中小火就好了那你可以看得到，这个目前里面已经没有任何水分，所以这个焦糖来讲的话，本身它就是很容易呢，像这样子呢，
沾裹在这个杏仁上面。好，那这个吃起来，我们待会把它放凉的时候吃起来就是会这样子哈，酥松脆，然后香甜。对，那就可以搭在我们的这个火焰香蕉上面呢，好，呈现不同的一个风味跟口感的层次。好，我们这越接近完成哈，就是越要注意呢，它这个火的温度还有搅拌的程度哈，千万不要让它烧焦。哦，那我们就是整个拌到这个杏仁呢均匀，有这样子的一个褐黄色，有一点棕色这样子，其实就可以了哈。而且从外观上哦，刚刚就是说其实它恢复到原来杏仁粒的那个风貌了。对，它还是粒粒分明的。对，要变成粒粒分明。没错。好 ，OK， 那这样完成了，我们就把它熄火。然后要注意到哈，我们虽然说熄火呢，这一个锅子它本身的温度还是很高哦，所以不能说就把它放了不管，待会来看它还是焦掉哈。好，这样就完成。那我们把它盛装起来就可以了哈。这样我们的焦糖杏仁就完成了。哇，这个大珠小珠落玉盘哦，都听得出来，所以它多脆的。而且现在是热的哦，待会冷了之后它会更脆哦。对。好，那我们拌到就是说它整个这样子呢，粒粒分明，那它也不会粘在一起，那颜色这样子才算完成。尤其我们这个杏仁哦，它本身含有油脂哦，也很容易焦掉哦。对。所以大家在做的这个过程里面呢，在火候的控制上面呢，一定要非常的注意哦。是。好，那我们这一个橙汁酱其实也已经差不多了哈，那我们就可以开始准备来制作我们这个火焰香蕉的部分了。好，那这个橙汁酱来讲的话哈，应该我们的观众朋友对一道法式跟我的名字一样很经典的料理哈，叫橙汁鸭胸，应该不陌生哦，是，就是可以用这个橙汁去搭哦，所以说这个橙汁呢也可以是百搭酱，对，所以你看它搭在甜点啊也可以使用哈，那我们把它搭在这一个料理上也是很棒的。老师，那我们做中式的橙汁排骨也可以这样子做吗？哦，可以啊，对，但是那个就是真的高级的橙汁排骨了，纯天然的哈。好，那再来，我们先把这个香蕉切割一下哈。那你看这一道料理哈，我们从头这样看到尾，其实它在准备的工是非常多的。对，而且香蕉哈，它有一个缺点就是说，它也不可以说先切在那边等。啊，它很容易切起来，对它待会会那个就是呢，对，会氧化掉。还有老师，我们在选择这个香蕉的话，有没有说要有那个斑点的更香啊？哦，可以，大家最主要就是说我们要挑稍微有一点熟度的。哦，要有一点熟度的。对，这样的香蕉吃起来呢，它才会好吃。大家不要以为香蕉很便宜哦，我在要回京都之前呢，去买了一串香蕉啊，150块，里面才5根，而且比这个还小根，大概只有它的2/3。所以现在台湾虽然是水果王国，但是香蕉也是非常贵了，对。啊，我们多切1根好了哈。对，看吧，老师实在太善解人意了，不然待会又要不够分了，对不对？怎么够分享呢？因为他自己做了一半，他都好，我看他那个眼神都很想要自己先拿来吃了。我就要等厨娘说啊，老师，我们来试吃一下。好，这个做一个 happy ending 哦。对。老师这样的 OK 买啦哈。哦。不要紧吗？嘿，不要紧，价了就好啊。看在1根30块的份上。对，现在香蕉是真的不便宜啊。对。我真的觉得，以前小时候香蕉盛产的时候，还要倒在大海里面，因为它会为了那个物价波动。对。它要维持一个平均价。那时候香蕉1斤1块钱，人家根本不想卖。那最少1斤要卖个5块嘛，对不对？1斤1块钱谁要？连采收的工都没有，所以呢都是丢到海里面去了。结果现在香蕉1根30块啦。对呀。其实我们真的要珍惜这些资源。其实，在学料理的过程里面呢，我一直在强调的，就是说，其实一个料理的过程呢，就是一个让人感恩的过程嘛。对。不是你有钱就吃得到好东西。没错。先不要说好不好吃啦，就像妈妈每天在家煮菜，让女儿从小会讲话开始，她只要上桌之前，一定要跟妈妈说：“妈妈，谢谢。”下桌一定要说：“妈妈辛苦了，谢谢你这顿饭。”我觉得这个不管是不是形式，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我觉得
不是只有妈妈辛苦啊，种菜的人也辛苦啊，养鸡的人也辛苦啊，没错，对不对？摊贩在那个市场里面也都很辛苦，这一路走来都是汗水，要怀着一个感恩的心。对，所以我觉得在享受好料理的时候呢，真的是也什么叫做幸福料理？其实它就是你在吃的时候，你真的觉得自己非常幸福。我还有牙齿，还咬得动，对，而且我还有味觉，还有食物可以吃啊，这真的很重要。我鼻子还可以闻到香气，我眼睛还可以看到这么缤纷的色彩哦。没错。好，我们锅子热了之后，那因为这一道它在制作很快速，对，而且是真的很容易，所以奶油热了融了之后，我们就是香蕉进来，对，先利用这一个奶油把香蕉把它炒香，对，那这个时候不要大火因为这个奶油千万不要火大，不要火大火大之后待会大家吃了会更火大因为东西会焦掉对，我们均匀的透过奶油把这一个香蕉呢把它炒香。那因为香蕉本身生的就可以吃了，所以我们不要太过度去炒它我们只要让奶油跟这个香蕉有结合就可以了。然后再来重点来了我们就开一下火，那最主要就是说要让这个白兰地的一个香气呈现。哇，真的是火焰呢！对，这个瞬间的美丽而已那你看这个，其实光一样啊，我们的食物其实食物好就本身就是这样就是好吃光这样子吃就已经很棒了。老师在暗示我什么吗？虽然我不喝酒，但是它经过这么高温之后，酒精的味道已经没有了对，只剩下甜味了。是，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把这个橙汁酱呢，把它加进来还有我们加一些这个陈皮，增加它的风味。老师，你橙汁酱为什么没有全部放？你是要留给我吃的吗？我太了解你了，现在不是你太了解我了。可以吃了，老师这个亲手做的这个橙汁酱，我实在是这个位置真的是，有开心幸福的感觉对。好，我们这样就完成了完成了，装盘就可以了。姑娘，你才试一下橙汁酱，一转头它就已经完成了。那我再试吃一个，还会有另外一道甜点吗？好，那我要再去准备一下了。那其实火焰香蕉的话，这一道在吃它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吃法因为火焰香蕉它本身是热的。那我们之前在饭店呢，我们会搭个冰淇淋，那吃起来真的很棒啊！对，所以这一道学起来之后，再来夏天，我们的现场的朋友可以试看看，去买一些市面现成的就好香草冰淇淋或巧克力冰淇淋，哇，那搭起来真的是很棒。可是老师，冰淇淋放上去，不是那个冰淇淋马上就融掉了吗？对，所以我们说这个好了之后，冰淇淋上去，我们就要马上吃。就是要吃这样子的感觉，吃起来很棒。哇，那真的是火焰呢，真的是，就是像那个有点像那个熔岩这样熔浆这样子，哇，没错，而且吃起来绝对不会火大。老师要记得我们的那个游戏规则。游戏规则就是不能装太多对，法式甜点为什么会卖得贵，然后会感觉很好吃，就是因为它要装在很大的盘子里面，放很少的东西，这个就是我们的原则。对，没错。好，这个时候呢？这个时候再来，我们把刚才呢做这个焦糖杏仁把它撒上去。是。对，因为香蕉本身就是这样松软，然后滑顺，柔软。那加上这个杏仁的话，它本身多了一个酥脆的一个口感这样吃起来会有更丰富的一个层次。好，那再来呢，我们用一下这个新鲜的薄荷呢，把它画龙点睛一下。本来这道甜点呢只需要300块，加了一片绿色的薄荷叶就变500块了。不过老师薄荷有这么贵吗？没有啦，我的意思是说，你放了这个绿色之后啦，那请问一下老师，这道甜点在法式餐厅大概会卖多少钱？卖多少钱其实如果说真的这样一个法式料理来讲的话，是它这一道大概价值来讲，因为它还会搭配我们讲，它会搭配一些它的冰淇淋其他的。没错。对，一个甜点大概是要台币300以上。所以呢，你看看可以再加点税了。你自己在家做的话，不仅跟他找抠呀，我在想法式餐厅的老板可能要找我了。看厨娘我们可以学到这样很高级的料理，然后在家很快就可以呈现。对啦，就是说，我们学料理呢，就是说，它这个过程呢是一个非常开心的过程，而且是一个分享的过程。但是呢，我们到法式餐厅也很棒，为什么？我们可以不用洗碗，不用洗菜，不用黄脸婆，对不对？像一个贵妇一样坐在那边。所以就要说你10几块美金，这是合理的。非常合理，非常合理啊！不过如果你要每天都吃到这样的话，那我还是建议大家收看我们的节目哦。这样子的话，你真的可以做一个神主席。好，我们今天非常开心哦，跟金典
点主厨呢同台演出哦，因为谢谢老师真的非常的幽默哦，那做料理可以做得这么开心哦。我主持的也很开心，做料理就是要开心，然后吃的要更开心，所以叫做开心料理。开心料理，好，不是开心农场，是开心料理哦。OK， 我们今天真的最感谢的就是观众朋友对我们节目的这个支持。我们希望下次有机会呢，再请金莲老师呢跟全球的观众朋友分享呢非常好吃的这个甜点哦，让大家呢都非常的幸福。老师，谢谢你，谢谢，感谢大家，谢谢。